再来看这高雄的左营呢，昨暗是有2台车安尼遭烧了，警方呢出动来查车，也毋过白色的轿车煞油门吹落，就安尼甲浪降去，一直到弄到这路边的公停车甲树仔，才总算停落来。警方表示讲，这白车内底的坐呢，拢是20多岁的少年仔，是因为甲另外一台乌车有债务的纠纷，才会驶车烧了。也那车顶也抄着驾驶证、开山刀甲毒品。多走，好。看到白色的轿车弄到路边的树仔甲围墙啊，总算停落来。远警赶紧走去甲人压落车。高雄总营分局2暗时8点外接到报案，讲有一台乌车甲白车伫路里走相撞，警方随去拿查，其中白车驾驶无配合，油门打落就浪降。警方一路就来到合群贯穿附近，有民众听到警察车呼呼叫走出来看，险啊去互弄到，加在人险有过，不过公司的货车弄一个真正力。第一趟过去的时候，就是声音是远走，我就想说算了。因为第二趟我就听到声音渐渐回来，我就打开门，然后我想说我要看一下看什么事情。对，所以我就看到车子从这边过来。白车顶管3个查甫，1个查某拢总互人压落车调查。远警也伫另外一搭抓到驶乌车姓嫌的查甫驾驶。警方表示，2台车总共5个人，拢敢若20桶货。根据了解，驶白车姓刘的查甫人欠驶乌车姓嫌的查甫人40万，姓嫌的因为钱讨袂转来，双方才会发生纠纷。于车内查获瓦斯枪、毒品及现金。并随后在附近拦查另一台黑色自小客车，当场查获驾驶穷男1人，并于车内起出开山刀1把。警方表示，货车轰弄到的部分将交予交通大队来厘清责任，因为2台车伫大路走相撞，各分别查到刀啊、枪、其他面甲正10万的现金。这5人也将按照违反公共危险、毒品危害防治条例等罪进行侦办。记者郭家祖、邱朝阳、高雄场报道。